他人自己。抓他的手，我的就我们今年。12月的台湾一天四季，外套脱了又穿真不容易。洋葱穿搭出门前犹豫，天空灰灰，心情也有点拥挤。飞机降落那一刻，我心里想，冲绳应该比台湾更冷吧。没想到阳光对我招手说话，微风温柔像在放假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只穿破长袖就能走一整天。阳光落在蓝色海面，烦恼全都被风吹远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和出发前想的不太一样。原来冬天也能这么晴，真是美好又愉快的假期。街道慢慢人来人往，时间好像走得特别慢，咖啡喝到变成夕阳，每一步都不勇敢。相机装满蓝天白云，心里装着轻松心情，不用厚外套，不用多想，今天只想好好呼吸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薄薄的风刚刚好靠近，一整天都好轻盈，连影子都笑得很开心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原来冬天可以这么透明。如果时间能暂停，我想多待几个晴天不离境。也许回去又是阴雨，也许生活还是忙不停，但至少我记得这里阳光曾经把我抱紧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这趟旅行像一封信，写给努力生活的自己。你值得这样的风景。我在冲绳，天气晴，破长袖撑过一整天的幸运。如果世界偶尔太冷清，记得还有一个晴天在心里。12月的海还那么蓝，我笑着对自己说，这将是一段美好又愉快的假期。